大家好，小涛，现在是上午11点，终于跑到这边一条河流里面来了。这个位置我们这边叫八仙桥，听说这里面鱼还不错。这里是水深，还是专钓位选的这个回水湾这里。现在打点窝子吧，窝里就打点9米算了，添加鸡1份。田园新香来1份，速控爱好1份，放个10分钟左右。西南，今天白天温度7度，气压是1016跑。哇，小竿中火！哇，这个不小，不要是母鱼，挑几把，没跟的。但是打人，啊，这个桥就真的桥，搞了这个鱼，5米4的杆子上的啊，下杆上的。5米4的又上一条，这个是个鲫鱼。哇，好像工程机哦，不是工程机吧？第2条鱼，还是打杆子上的。中货，漂亮，鱼真多。中货，哇，这口好轻，轻轻的一点揪的。哇，不大，还可以。中货，个白条，我去，黑漂的，大爷的！你们上的上个盘鸡应该是。哇，这个好大呀，是个板板，漂亮。开始渔获吧，现在5点钟了吧应该。哦，今天下午的渔获。现在到家了，来看看渔获。小边，大边，然后再一堆小鲫鱼了。哇！喜欢电影，点击关注啊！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